那个时候对位的是我们南山高中的郑仁伟，同梯的亚青的两个队，他们两个刚好是同梯两名亚青最好的前锋。哇，这时候有一点火药味哦，苏奕杰跟苏奕静。视野要冷静，视野。哦，就打到身体了。不过苏奕静有一个往回头扔球的动作了，扔球的动作了，所以小斯可能觉得这个动作是带有一些威胁性的。小斯打躲避球闪过去，两边都要冷静。哦，这边先吹判完再去看 IIS 啊、哦，是看看还有没有要加判的。这个球苏奕静应该会被加判一个，也是违反运动精神了。刚才听现场的 DJ 是有提到有一个技术犯规已经有吹判出去了，对，所以待会再来确认这个技术犯规是吹给谁啊。那这个往后捞的动作犯规是没问题的，只是苏奕静确实有一个砸球的动作。这应该会是一个防守犯规再加两个技术犯规了。哦，这个是一定犯规的，犯规完之后扎球，这应该也会被吹一个。小四再比一个动作，可能会被再吹一个。没想到在开赛啊，6分49秒就有一些差距产生。比赛有些激情是好事啊 ，NBA 其实。最近比赛也是很风波蛮多的，是，对，也是都有这种在比赛当中，大家因为想要争取胜利。裁判确认，先吹苏奕杰一般性的拉手犯规，另外追加技术犯规，现在太阳队要执行技术犯规罚球，比赛继续。好，根据现场的 DJ 啊，是苏奕杰一般犯规之后被追加了一个技术犯规，不过好像苏奕静啊并没有被后续的加罚了。他那个甩球的动作甩的可能比较自然一点。